注意听。好，开始。欢迎来我们的频道。今天我们将揭开一个神奇的谜底：为什么膝盖会发出声音呢？如果你也一直困扰于此，别担心，今天我们将以专业检查和一些神奇的运动，一次搞定这个问题。大家好，我是一位23年临床经验物理治疗师小吴，教你用科学及成功的经验观点来做复健。首先，让我们思考一下，当我们弯曲或伸直膝盖时，为什么会听到那嘎吱嘎吱的声音呢？这可能让你感到惊奇，但不用担心，今天我们将一一解答。这部影片包含了一套基本检查和3个复健步骤，尤其是最后一个步骤，有复健成功的经验，你一定要看到最后。常见的声音来源主要有2部分。髌骨关节、膝关节内的半月板，侧面解剖位置可以看较清楚。膝盖发出的声音常见的原因，就是在弯曲伸直时，因关节软骨摩擦产生声音。触摸检查，让我们按照以下3个部位来做简单触摸检查。首先，当做蹲下站起的动作时，手直接触摸在第一个部位，髌骨正上方，感觉声音的来源。触摸到髌骨正上缘较表浅发出的摩擦声，一般人不常见，但如果你曾经有做过人工关节置换手术，这样发生率为0%到18%。这可能是髌骨上缘和股四头肌腱交界处纤维滑膜增生的结果，会出现声音。所以这是变向上下的滑动，大约在35到40度伸直时发生。大多数人症状很轻微，因此不需要治疗。如果出现严重症状，必须透过关节镜清创术来消除。其次，触摸到膝关节侧面的位置，注意不要压到侧面正中侧副韧带，这可能是膝内的半月板摩擦发出的声音。针对于膝关节炎诊断研究显示，膝关节声音是3个很重要判断退化性关节炎的症状之一。虽然有声音，不见得是有退化性关节炎。如果你发现膝关节角度变小及骨头变形，非常可能已经有退化性关节炎。有关退化性关节炎问题，我们将在之后的影片介绍。另外，半月板破裂也会发出声音，破裂有不同的样式。在关节镜中呈现出裂痕，所以我们要注重在半月板上，一样做出蹲站动作来感觉触摸位置声音。最后，触摸到髌骨两侧缘，如果在蹲站时感到在它往外侧滑动，关节面左右滑动发出声音，这可能就是髌骨内关节软骨所发出，很有可能就是髌骨疼痛症候群 PFPS。这占所有膝关节疾病的25%至40%。研究文献支持小腿向外的角度 Q 角、膝关节声音、髋关节肌肉无力来预测 PFPS。原因是髌骨偏离股骨滑车沟，使髌骨不在正常的轨迹上。一份针对女性的研究发现，虽然膝关节声音在女性中不一定和功能及疼痛有关，但是膝关节有声音女性患有 PFPS 的几率是没有膝关节声音女性的4倍。所以，如果你发现以上状况，请附加做这个测试——克拉克氏增项克拉克 S 3N 检查。这是一个评估髌骨软骨检查，有疼痛代表 PFP 的可能性大增。另外，跑、上下楼及久坐后疼痛也是它的一大特性。做的方法很简单，在平躺脚伸直下，固定髌骨上方，受测人大腿下压出力，看看是否有疼痛发生。检查时发现髌骨位置发出了声音。如果你很厌烦它，甚至已经有疼痛发生了，你担心是否有 PFP， 没关系，不论会不会疼痛，都可以做下面介绍的复健3步骤。复健3步骤。第一步骤，角度伸展。要伸展的地方有4个，首先髋外展。这个动作不好，基本是内侧的肌肉太紧，伸展它可以减少向内的压力，踢有脚。
也可以减少髌骨向外滑动的压力。伸展时注意固定骨盆。第二，髋外转伸展。在走路时，因为关节结构性的状况，正常人都会有股骨向内转的情形。如果内转肌肉过紧，使外转动作变小，那伸展是一个很好的方式来减少向内转的压力。方式是摆好外转姿势向下压，内侧内转肌会感到拉伸。第三，髂胫束伸展。侧躺大腿后伸，固定骨盆，脚下放，增加向下压力。第四，髌骨活动度，增加关节内活动空间。活动度主要强调2个。第一个，直接在它身上做向内滑动，在这里，我们可以同时配合膝小腹弯曲伸直。第二个，髌骨向上拉起伸展，双手忽而将髌骨抬起。第二步骤，肌力训练。早期就已经知道股内侧肌对膝关节的重要性了。近来有更多的实验证明膝问题和臀部肌肉有关，尤其是针对外展及外转的肌肉。训练这些肌肉可以改善功能甚至疼痛，所以我们选择了内侧肌、臀中肌及髋外转肌训练。股内侧肌为髌骨上方大腿内侧，它的力量将髌骨向内上拉，稳定髌骨。内侧肌训练的方式，膝用力伸直向下压毛巾，往下压，脚板翘起来，脚踝可以上翘，较易有伸直出力的感觉。手可以放在肌肉的位置，感到它的收缩。再次压，重点要有出力膝后侧下压的感觉。压，出力，放松。臀中肌肌力训练。臀中肌训练的方式，侧躺脚踝上方使用沙包，侧向上抬起。有拍到那个？注意启动位置在大腿上方侧面臀中肌位置。髋外转肌包含了臀大肌以及一些较深层的肌肉。髋外转肌训练的方式：侧躺膝弯曲约90度，中间使用弹力带，臀部肌肉出力带动外转，拉开弹力带。你好。第三步骤，动态活动，这就是动作控制，这也是重要的一环。不论是走路或是下蹲及上下楼梯等动作，都是一个动态动作。我们最终就是要确保在这些动作下，髌骨的活动是稳定的，肌肉要在不同角度下都能有效作用，有效维持在正确位置。第一个动作，侧抬臀及侧上下楼。第二个动作，在弯60度和20度2个角度下重做到半蹲。这个动作要注意不能改变膝角度。这个动作是训练股内侧肌肉控制能力，让它在不同角度下都可以有效用力。好了，起来。起来，不要回去。接下来做20度角维持训练。再次。如果有人协助，可以在起来时给髌骨内上缘压力。好，接。
第3个动作，弓箭步承重加入髌骨向内滑动，做出膝弯曲伸直，同时将髌骨向内推。做时要注意脚重量要放入前脚，脚要伸直后再弯曲。不用多，不用多，对。总的来说，膝盖发出声音并不一定是什么大问题。如果你的膝盖声音来源于髌骨，可以参考。这些动作也可适用在有髌骨疼痛的人。如果还是很担心，建议咨询专业医生及物理治疗师的评估意见。同时，透过简单检查和复健动作，你可以更清晰地了解问题所在。试试看，希望你能够一次搞定。如果喜欢这期影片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，让你收到更多复健知识。觉得对你有什么帮助，欢迎底下留言，让我们知道你的感受。希望你每一天在各方面都越来越好。我们下期再见。